在干什么？溜了。我像风一样是药物。我操！狗日跑哪去找？慌什么？我也绝招。吃饭了！咦？我就说嘛，你不可能不感兴趣，那还能骗你不成？来，你来看。嗨！给你带的爱吃的比乐鸭肉里选粮，新鲜鸭肉及丰富的果蔬，低脂高蛋白好消化，夏天吃了底子不燥。还有冻干鸡肉碎、丝状鸡肉和果蔬冻干，肉蛋奶酥一口满足，还添加了多种益生菌和益生元，适合你这种拉便免费时间的狗子。吃饱了啊？开心了没有？吃饱了还不错，那该我们开心一下了。生命在于涌动。